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喜欢的频道，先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接着就是我的 IG、FB、Twitch、Bilibili 还有 Discord。好，那这张图片呢，的确就是春兰阴阴怪。好，那他的 CG 图呢，改了蛮多的哈，完全不太一样，但改的不错啦，改的不错。好了，然后另外一只就是西哥了。不是成瘾 ，OK。然后春兰呢，就是谛听的真正的主人啊。那之前的五蝶取消面具，却说春兰骗了他，因为之前在那个主线剧情的时候有提到这一段，就是五蝶跟一个书生之前的故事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哈？那这个组织到底是干嘛的呢？目前还不知道。不过这个。有一个坐骑，然后，目前得知他是火属性阴灵啊，然后是一个坦克，会不会取代依依呢？希望是不会啊。然后寻觅之人建立谛听是为了寻找一个人哈，那于田国主就是主角阿良的父亲哈，充满神秘色彩男人，谛听为国主而来，也为国主而去。OK， 所以谛听跟于田国有关系吗？哦，他真的是站一个坐骑哎。哇，好想抽、哦，是一个火梯哈、哦。然后我看到人家有人已经有泄露这个春兰的技能了，可是我去找的时候又找不到，所以今天就有他的人物情报而已哈、哦。他真的是战坐骑哎，这个应该不是时装吧？如果原本就这样子的话，真的很想抽，真的蛮想抽的。然后在一开始就是鹦鹉血。因为写其实跟春兰有一点关系，在因为写的人物介绍他的那个 PB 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动画是因为写跟春兰一起的画面，然后屠杀很多人这样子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有点久了啦。好，那我觉得还不错啦。那之后是看明天的那个技能介绍咯。好，希望我的频道，记得按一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我的 IG、FB、Twitch、Bilibili 还有 Discord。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拜拜。